这是安藤忠雄的近照吧。然后这个是安藤忠雄他的从他的一个心路历程。他是日本近代的建筑师，那他无疑是一个比较富有传奇色彩的一位建筑师。那其实他在早期的时候他是跟着木工在做工作的时候沉迷于说为什么他眼睛看到的东西做出来的东西可以是那种触感，那种模型为什么会让他觉得说那种触感还有视觉感那么的舒服。那其实日本人他非常讲究说人在内心里面的转折，所以他在安藤忠雄在那个他小时候做的那个工艺里面就已经学到说基本的木工。那这个他第一次的，不好意思把它关掉，他在这项的那个记忆当中对建筑的第一次接触是他在15岁的时候盖他们自己的家。那他跟着木工学习说为什么他们用眼睛用感官，还有他对树木还有大自然各种形成的一种平衡状态他感到为什么那时候的日本人在盖房子的时候他那里那么讲究，为什么我在这个地方我的后面是树，那为什么我的窗户就一定要开在这种地方，那视觉上在开高跟开低还有阳光进来的时候它的差别性为什么会给人家不同的感受，他对这个非常之敏锐，所以形成说他对他的喜好。那再来就是说他慢慢的接触到说他一直到38岁的时候才开始展露他的第一次的作品。这里可以看到说他讲他17岁的时候是开始打拳是去打拳击的，可是在高中毕业以后他的拳击比赛所得到的奖金他是拿去做什么，他拿去国外旅游，拿去国外旅游，他去海外参加旅游去印证所有他在盖他们家之后的那些观感。例如说为什么这样子的建筑在斜坡，例如我们一个斜顶的那个做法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来做桥接的，可是在欧洲的时候他们看到的就是说有一些即使是最古老的遗迹里面他们的建筑方法为什么又不同，有的是用石头，可是他们的石头为什么他们桥接的时候还可以达到那种建三角。那也经历了那个古典的，他经过这些古典的洗礼之后又回归到去看很多建筑里面那时候大概建筑最兴旺的就是说他们对神的追求的时候他们所做的是最多的。那他看到说在这些建筑当中其实不需要那么繁复，他的思考把它恢复到最简单用最简单的几何图形来构成这些建筑物。我们常常看到或许说我们看到那种欧式的建筑里面它有一些是会有很多的线板甚至会有很多的圆来去走成说它是那种洛可可斯或是那种比较繁复的宫廷式的那种设计，可是当他去接触这些的时候其实对他的感官他是不一样的，他觉得所有东西其实他只是图形的结合而已，他不需要到那么繁复，一样可以找到人生比较简单的人生的那种生活精神里面。所以他做了这一趟旅行之后回来他开始进入他的行业的时候他开始去思考更多的事情，思考说人在建筑的时候其实他要回归到最原本。所以我们看到那个安藤忠雄在建筑物的时候他为什么用清水模，其实他认为清水模其实是一个最简单的而且是最原始的
只要你的结构是漂亮的，只要你的结构是稳固的，它是可以矗立在水面，它是可以长久、很久远的，留在这个世界上，并不需要说过度的装饰或是过度的表现它的语言，才能够达到建筑的美。这是他经历了很多，例如像到罗马，他去看神庙，例如他去追逐很多殿堂，或是包括基督教的教堂这一些。可是他看到的，把这些很繁复的东西，把它化整到最简单的图形之后，他还看到一样东西，原来。这些人他们在追求这些宗教的时候，其实他们有时候是看到大面的玻璃射进来的光。你们会发现，其实在宗教里面，不管是天主教、基督教，他们的建筑在天主教里面是比较繁复的，可是在天主教里面他们一定会开一个大面窗，然后由上往下投入比较感觉到让人家有灵性进来的那种光线，甚至于它会回归到说一个原始的石头里面去做凿空，那凿空之后，甚至于他们在里面就放了一本圣经，放了一本圣经的原意在哪里？在于说人要掏空自己，装入圣经，装入这种精神上的东西，来回归寻求人的最原始。那安藤忠雄他在看了很多这些建筑之后，他回归到他自己的宗教，回归到他日本人的那种心路历程的时候，其实他追求什么？他追求建筑的那种精神。那日本人他追求建筑的精神是什么？在他而言，他觉得除了说很久远的建筑会让人家留念以外，再来他思考到说这个建筑能不能解决，例如大灾难之后，这些建筑还会不会存在？他有考虑到这一些，所以他为什么他的整个建筑美学，他是偏向于回归到最原始，所以他去追求结构，追求开窗的那种，怎么讲，光线照亮的感觉。曾经他在这里讲的是比较多啦，好，这个是讲的比较多，我只是比较简化去讲他。他在我不晓得你们大家有没有看过，他有一张他是坐在一个幽暗的里面的建筑物，一进去的时候是一个窄小的门，但是当他走过长长的廊道的时候，在廊道的尽头是一道光，是一个实质。他用这种很简单的很简单的方式来表现说，人当你的心是在很困惑很贫乏的时候，你追求的是什么？就是那一道光，就是那一种心灵上的解脱。所以安藤忠雄他把很多繁复的东西回归到最简单最原始的方面来讲他的精神生活。这里有谈到了，这里比较简单的说，他希望以简单的几何图形来表现日本人的生活精神。那安藤忠雄的作品大部分灵感一生历练有一部分来自于旅行。那四十几年来以前，他在欧洲搭船的途中，他从印度恒河畔的居民生活里面体悟了一样东西，就是生死其实它是一体的。那这个生命的哲理也确立了自己，他这个建筑师里面他人生的目标跟方向。所以那年他24岁，对于他而言旅行不是很单纯的观看建筑物本身的外形而已，而是内心深化的思索与探讨。那他的成功在于说，一个学自己成功的建筑师他必须获得任何上的学位，也无任何大师的受教可是安藤忠雄的成功归于什么？他广泛的阅读与旅行。
所以我才会很简单的讲说，他在经历当中，他是去用内心思考来看很多事情。这本书哈，有出顶火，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哈。那这里简单的讲下生活以外，还有就我们就跳过来哈，讲他是基本上他是一个属于怎样的人哈。这里说到说安藤忠雄其实他是一个非常好动，而且喜欢交谈。那他会不停的用他的身体的肢体语言来描述很多事情。那他很急于把他的内心表现在，用语言啊，用身体啊来表现说，他想知道某些事情或是传达某些事情的时候，他会用这样的方式来做。但是他在建筑的落脚跟来说，我们一般来讲，我们会去看到他比较人性的一面，就是说，当他是坐在工地的时候，我们常常看到说，他坐在工地里面的时候，他是看大家在忙，可是他是从每一个角落去观看这个基地，他的光影、他的变化，还有这些人在做的时候，他的扎实度在哪里？他会从最基本的东西去看这些。而且他很喜欢亲手自己来做。哦，那这里第二段、第三段、第三段里面，他就讲到我刚谈的啊，他的设计案中，除了早期的一些砖石砌的那个作品之外，哈。它其他都是以清水模来表现。以前哦，参观丹下健三的设计的时候，在广岛和平纪念公园而爱上清水模，后来清水模也成为安藤忠雄比较明显的建筑风格。这也就是说，其实表面粗糙的清水模哈，也转化一种细腻。它讲的是细腻和精致的纹理，这种精确性和。纯粹的那个特性哦，其实我们在台湾看到的清水模，它都不算是非常的正统的方法。我们台湾人在灌模的时候，常常是绑了钢筋之后灌模，是从上面灌。可是日本人他们在灌，尤其是那个安藤忠雄，他们在灌清水模是由下往上打，他们打让它。能够很扎实的是往上是做累积的，而比较不会有那种，人工储气起来了那蹦逼胖嘞，啊，听过蹦逼胖吗？我在五十几年代的时候，我们敲过在中山路，我不讲哪一栋了哈，那一栋建筑物其实还算是当时的豪宅，我们敲过它，改过它的。一些局部结构，那我们敲的时候，原来本来像这样的一面墙，在简单的那个打除工程里面哈，其实他们大概用阿朱里来爬一些砖哈，大概平均两天就可以打到非常干净，不管说它的厚度是12公分或是24公分，可是我们打那一栋的时候，我们花了这样的一堵墙。花了4天的时间才把它打完，里面打下来的东西是完全几乎没有起泡的。台湾在早期50年代盖的房子就可以盖到这样子了，那为什么后期反而我们的房子在大量的建筑下哈，为什么常常我们会发现不是壁癌就是管路有问题？其实，说真的是我们太急于去。人家他讲的说太追求利益了嘛，其实我们台湾不是没有那种精神，不是说我们没有那种技术，而是说那个年代他们追求的东西太快速了。打了那栋房子之后，让我很大的感受是，那时候的水泥混砂的比例里面，他们会含细石头。那些细石头里面哈，并不会因为加了那些碎石了以后哈，而变成结构不好，不会，甚至于他们是长时间不会让你看到说
所谓的老罪，所谓的港罪都没有。结果我们现在必须用打造4000磅的东西才能够达到那时候的结构。有时候我们看过这些之后反观回来的时候，我们会比较能够去探讨是我们不是不能，而是我们自己没有很落实在这方面。那安藤忠雄他们是，他是把金水膜做到最完整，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踏实的人。他不像一般的建筑师，他除了说追求那种美感之外，不会去落实再说哈基本功。那这里有讲到哈，什么叫简约风哦？用简洁的线条哈，然后他讲低科技的运用哈，但是与高度的环境结合，独特的日本禅风哈，来深化日本人的哲学，这是安藤忠雄作品给人家最大的印象。那从千古年的遗迹到观光发达的那个淡路岛哈，那个清水膜哈，未粉刷的那种质感，给人家的是他追求的，甚至于说木头追求到什么是未漆，那玻璃呢回归到最原始，这都是安藤忠雄所追求的材料。那在塑造形状啊，还有那个质朴的感觉以外哈，是他强调说建筑物其实它最重要的是要跟环境能够共生，这是我觉得我蛮欣赏他的一点，因为在他的人格特性上，这一个非常的凸显啊。那他的观察哈，有时候常常高过于一般人。例如，他到一个建筑基地的时候，他会站在最远的地方看，他也会站在最低的地方看，甚至于他要在哪里建他的入口的时候，他会去观察风向是在哪里，那阳光从哪边洒落，那植物应该是在什么样的地方，那在这个地方的土壤适合做什么样的建筑。我觉得身为一个建筑师，他应该是要去追求这一些的，这是他的最基本，再来才是去讲心，再来才是去讲设计。那这里哈，最后这一段这里有讲到说，那几何图形里面哈，是安藤忠雄惯用的那个造型的语汇哈，包括方形、长方形、三角形，还有弧形、圆形，那锥体这些都是建筑物从直到弧到简单到繁复来讲，都是从正方形、长方形、角锥。哦，我不晓得说我们这里有没有人学类似美术的或者建筑的，有没有？因为我怕我讲的哈，太书面化的时候，有没有人能够听懂？所以我才这样问啊。例如说，他讲锥形体的时候哈，他跟圆柱体，它是怎么样来做结合？那是安藤忠雄在思考建筑结构里面哈最初的基本。所有的建筑物其实都是从这些开始去做延伸、扩大，或是做结合的时候再去做删减，好，或是做融入的时候再去做缺角，这是做建筑的基本手法，好。那他这里讲到说增生啊、旋转啊、平移啦、交错啦，还有堆叠、对称，这些变化只是一种手法，不同的结合。那这些不同的结合，只要说你的比率是对的，比率是好的，甚至于考虑到人性的，所以他给人家的感觉其实会是非常不同的。我有发现说我们家里最近有一些建筑，它的形开始会比较简化，会有一些很特殊的不同。那或许说它贴的材料不是达到最完美，但是有看到大家对建筑物的那种追求已经开始有不同的感觉出来。
这是讲到他的人生观哈。那阴阳交错啦，生死交融，这个的运用哈，还有他对光，好，我们刚刚谈到的光啊、水啦、风啦、雪啦，大自然的虚透的光影的流动，这都是一个设计的人会把它带进来的。那带进来的时候来表现什么？来表现这个建筑物的生命。好，我们跳过这里好吗？好，我们来看他的作品，好，会比较简单一点。好，这里要讲到的就是说哈，那个阪神大地震之后哈，给安藤忠雄哈，他最大的震撼是，他作为一个建筑物从业人员哈，他觉得有创造安全、安心环境的天职，是他对他自己的使命。所以一个人会成功，我觉得应该是来自于他的使命感，还有他很不断的、很热切的来追求。那这里是这个是讲简约的基本原则了哈，就简约主义里面哈，在台湾的建筑跟室内设计里面哈，已经是成为一个很泛滥的名词。可是大家都在讲简约，那什么才是真的简约？其实，生活可以非常简单，但是舒适性一样可以达到。那这里是讲安藤忠雄他历年里面哈。你会发现他的出生一直到38岁他才开始崭露头角，好，崭露他的设计案。那这个其实他的设计案好会被认同的时候，也是一个刚好他遇到一个业主很勇于让他去尝试。他说我这块地人家大家看都觉得不怎么样，因为他是一个麒麟地，如果你可以把它盖得很好，那好，我把它交给你。他是因为这个案子哦，开始让大家注意到他。那注意到他之后，他才开始在设计案上，有更多的突破。这个都可以在网络上可以找到他历年里面哈，他所盖的一些建筑物的不同，然后你可以从那些建筑物的不同看到他的进化。他内心的进化是有蛮多转折的。尤其一个人当他面临到生病看到生死观的时候，其实所做出来的东西又会更不一样。好，他作品相当多相当多，这是我看过的哈，所有的普利兹奖里面哈，他得的是最他的代表作是上最多的一个。好，